问下无？今仔不管是问明白，吼问红啊，吼拢有机会。我讲个门牌是门迄个所在的门牌啦。这里还有好几张。来，有啥物人有啥物意见无？看起来这册无怪都卖真正赞的。这只要你摕一本了，去对这个庙的，你就会当知影这连续剧。来，有啥物人有啥问题无？要分享的无？我可不可以请教一下，就是在这些庙宇的装饰艺术里面，我们刚才看到了，好像大部分就全部都是一些古代的历史故事。那有没有一些比较近代的，除了那个打麻将之外，有没有比较近代的，就是故事主体，然后它是用现代的故事，然后也放到庙里面去？嗯，那我这个先，你有拿了吗？没有。然后我再回去到那个位置，再给你回答，大家听得到。是这个样子哈、哦，有，以前啊，我等于你听有啦哈，但是因为我一路在强调拿波的北要求哈，尤其要有料的要求，我才会全程用国语，要不外景的。有料的要求。是是是。还是国语较简单就对了。我国语还是能够讲。但是基本上，咱来感觉讲，尽量用台语迄故事讲了才会入迷，迄气才会出来吼。基本上有，伫咱台湾安尼，我安尼四界来微微细细的吼，有啦。你比如讲，伫咱，其实毋是讲即卖才有出现较现代的作品，比日本时代伊就用一寡现代，迄当时咧流行时行的物件，不管是红啊，还是讲遐个。有可能有一寡故事的内涵，只不过咱即摆咧家看迄当时的物件，小又较无。比如讲，伫迄个家，是客家，也是家里京东店内底，伊有出现，迄当时因咧咧讲的，或者，金，迄、那个家里吼，第五金还是第四金的酒楼。客家主祭宫。客家主祭宫内底，迄师傅吼，伊家加一个蒸莲，伊家放伫内底。啊，顶边家写水月楼，啊，内底有迄个水月楼，水月楼是家己金龙店。好，我无记迄个，总共若唔对，咱只去看了后，再咱只脸书更正吼。写水月楼了后，结果有人咧，迄内底吼，就是有人咧下戏啊唱曲，啊嘛有寡人咧啉酒，就是文人雅士，比迄个钱无，古清朝时候那个古代的帽子吼。啊，就是咱咧卖水酒楼，伫咧下闲啊咧听客啉酒迄种诶，伊家做伫咧顶款诶水车道啊。结果有人咧家问迄师傅，伊讲，师傅，水月楼即间是伫倒位啊？伊讲啊，你毋知哦，即到咱迄个嘉义第五间诶酒楼啊，伊咧算算啊，无啊，都才四间尔，啊一间伫金东店啊，金东店，毋是你去看，叫做水月楼。结果一个去，想迄个听的人，伊当作讲是伫隔壁有无？可能开伫暗顶啊，啥货安尼，还佫有秘密通道四分之三的月台，迄个去即个看，喂，哪会无？问问的了后，啊，你请问恁只敢有听到水月楼哈？水月楼，啊，送报你来的，有啊。我想，哇，即声我有事啊，听讲内底小姐咧求个卵吼，佫温柔一个咧去尔，唔。曾孝的水月楼谁家？做迄个红仔型啊，他有这样的一个作品出现。啊，除了这以外，咱讲近代吼，近代伫迄个超五年前嘛，也是三年前，伫迄个台北，四湖万善爷遐，伊有用伊在地的故事去甲伊画出类似这样的大壁画。吼、哦，叫做万神爷，一般伫遐讲吼，叫做高头十八手啊。吼、哦，伊用迄个故事，对伊登山过台湾，有诶几落百，包括堪征，堪征迄个画面，伊嘛甲画伫咧顶悬。啊，即、這个物件像即个作品啊，伫咱台湾来讲，伊无算唯一诶。啊，若要讲较近诶话吼，伫即个鹿港叶克江拜莲都万岁，也是迄个西晋王爷啊。就戏曲神明的这个吼，伊内底有画书，伊家画海绵宝宝，啊，
哆啦 A 梦，然后它有一些游弋阵头的那个装饰器纹在上面。那当然它的有一些人，就它这个作品本身争议性有出，但是话题性出来了，所以这个物件你要改讲，哎，伊有这个物件出现，它也不是独立，不是单一的个例哦。所以拄啊，咱这个大哥咧问的这个问题吼，只要是庙方有邀请，在以创意，他有给这个匠师创意哈，当然会有一些东西会出现。啊，你若讲属于发包制度的话哦，就是你若讲业主讲贪俗，可能俗的你只有是俗米的无果果。安尼好，啊，搁来了阿伯搁问题。像在那个北港长天宫那边哦，我看那个跟他上面那个尖顶的神明，他那个就是荷兰人，就是一个西洋人的造型。好像在一些庙宇都有看到这个部分。那像这个部分是，一些什么时代背景是产生的这样的一个？这种其实这爱照前辈吼，因的讲法来甲你回答。因为的是讲吼。咱捌去哦，即个台湾，捌去哦荷兰人，吼，啊嘛捌去哦西班牙人，捌去哦按摩番通敌过，所以讲，就做因的胸腔来咧甲辟邪，嘲笑，就是让他们来扛重物的这个意思。啊，不过这种的有一挂有的人讲唔是安尼，伊另外就是讲，伊在因看起较高强大汉，那像安尼有无吼，要塌，迄庙甲塌较会悬。啊，这种的，你要讲倒一个较对，这其实有时候你讲问，你准讲去问到师傅啦吼，其实师傅可能会甲咱回答讲吼，啊，都较早的人拢安尼做啊，啊，伊未去特别解回答一个，就是他原本就没有的这个讲法，他为了要回答你，他去创造一个出来，没有，好，啊，所以讲，你要讲是毋是讲在戆番长庙阁啦吼，啊是讲戆番长大山吼，即种的作品啊，伫咱台湾愈老的庙，啊阁有人，啊若新的有啊吼，迄戆番我看到就毋是戆番啊，我看到有诶敢若关，关番这个字大家听懂吧？哦，这个有时候解释起来不好玩，大家意会一下哈，真正的番。没事啦，你若讲人惯番那个字，那个有贬义的哈。好，过来，尽量多提一些问题。我们因为透过这个机会难得，能够遇到知音，啊，大概在这今天哈，从大家那种光辉灿烂的眼光当中，我感受出来大家的热情。文字所哎。苏豪兄，我上两个就是苏豪兄的。苏豪兄，对对对。老师，不知道你没有听过误杀真人正恩这个故事？误杀正恩，正恩。因为我在二轮的一些民宅里面有看过他的彩纸是这个故事，但是就只有那一块没有变。误杀正恩，恩恩惠的恩，对，然后正成功的正，对，抄下来，回去再研究一下，真的没有听过。脸书增加，对，你把它留到脸书，我们讨论。好有时候一个人解不来，然后透过各方的东西，哎，这脸书的功能还真的蛮大的哈，我们一起来探讨这个东西。有图片的话，你顺便把它拍出来 ，OK。好，还有没有继续？因为这个场子快要冷掉了。那个，接下来就丢钱时间。哦，来，打开，好，差不多场子。有点起来吵歪了，开玩笑哈、哦，我阿伯去考那个街头艺人哈、哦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多多捧场。对，乖乖的给关。我拄好本名甲讲是，我是欠你收费哦。开玩笑哈。不过再请问一下，就是
这些目前或者早期的匠师，他们在做进行这些，我觉得不是直接的创作吧，他毕竟一定会有一些故事的题库啊，或者是一个范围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这个师承的关系，就是说他们如何去掌握到这些故事，如何学到这些故事，是在学艺的过程当中，就是就有他老师传下来，还是他会有别的管道去触类旁通，然后学到更多的这个他的创作的题材？这个部分呢，从我们匠师的访谈当中，包括一些访谈资料的作品出版哈，我是把它归纳成这两种，你刚提到的师承关系，就是透过他，比方说他一开始他进去当学徒，他未必他立刻可以拿慢刀、拿雕刻刀，可是他每天他可能要先帮师傅带小孩，然后可能要清洗马桶。那透过这样子每天的相处，他耳朵听到的，除了说师傅他们这一家的这一些鸡毛蒜皮的杂事之外，有一些工作讨论，或者是呢，他会耳濡目染。然后到了这些，因为他有些地方他是从零到有，那有些地方他是旧庙翻修，那在这些场域当中，他从这些类似什么忠孝节义，或者是民间戏曲，民间戏曲舞台上他会演以前的，不管子弟戏哦，朱德戏、八冠乱弹、寡戏，中央寡戏才一百年以后啊。伊嘛报地戏，啊，佮有北京的迄个外江啊戏。伊在戏出咧做的时阵，其实伊就是，像咱即种的，啊好，空声计的时阵，伊孔明伊会坐伫城楼顶，咱来看国剧对无？伊就是会徛悬，会戴一个布帘啊围起来，上无菜地刀啊，菜地刀啊，伊种徛伫顶悬，边啊佮徛两身。哦，佮两个迄个机关啊，安尼，伊就当作伫咧弹琴。啊，即个戏出伊呢，伊是用语言伫咧唱的。伊唱出来了后，伊故事就出来，啊，定型做安尼。所以讲，伊除了讲伊的学艺的过程当中，伊会去学着以外，歹势，我讲台语，你是毋是完全拢听有？我完全听。若无，我就爱讲国语，因为咱即回答的时阵吼，咱毋是咧做表演吼。这强调是家吼。所以讲，伫这个伊的过程当中，伊会去学着在关键的物件、符号、图腾。孔明伊来咧做空声计，伊爱会弹琴，也是讲坐甲真端正。边啊，还佫有小段一个芳剑，一个芳，一个印是有无吼？啊，然后伊过来下底司马懿，伊另外有一个做形。伊会使骑马，伊嘛会使敢若类似，伫迄个国剧内底啊，后壁拍四支水旗，吼，啊可能伫即个所在参孔明伫啥阵遐，全伫遐咧对待。下底两个兵书，一个有啥做一个，伊迄个伊举扫帚安尼扫，伊即摆一手举扫帚，另外一手伊台比三支，迄就是咧表示讲，司马懿来问伊即个守城的。即个扫涂骹，即个其实伊是孔明命令伊个兵书，袂使讲话，但伫遐扫涂骹。啊，问题扫涂骹，照讲伊毋免讲话。即、这个艺术，伊就讲吼，为着要增加伊个趣味性，互伊讲吼，伊就改做出来了，刷落去，伊有可能像我安尼。人咧问讲，啊，你是安怎互伊手爱比安尼？啊，因为司马懿该问讲，城内偌济兵马？三千，啊，一开始个问，你看看到三个嘛吼，三个，唔是因为袂使讲话，讲话会去用抬头，三十，三百，三千，内底三千兵马，哦，孔明够用计，哎呀，这个可能是吼，真真假假，实实虚虚，就惊去当中着，卖予司马懿再退兵，所以伊会比安尼。所以从这些学习的过程当中，除了耳濡目染之外，另外有一些他假如懂是一点字的，他在师傅除了讲伊读册人，也是讲考功名、考无条啥货啊，
有的落尾才搁改行来做艺术，足少。一般都是细汉，你都差不多几岁了，伊开始学功夫吼，读册拢读无济。一半戏啊，伊小可看有，内容无一定看足有诶。迄当时搁有种绘本书，真本，你来像，举个例，《金瓶梅》它有真相的，大家看有。啊，你那《三国演义》它也有那个印刷的那个插图啊，你摕来，伊只要哦头前是写关公过五关啊，哦，安尼我知影这个，啊，这个顶关这个就是骑马啊，行刀咧扫的，哦，啊，这个关公边啊，迄头壳伫边啊，它的彩，它的那个印刷的那个，它透过这样的一个欣赏，伊可能去定装个加落，后边伊就转。重新组合哦，这个关公伫遮，下底这个蔡邕，顶关才阁出现一个，迄、那个张飞，安尼伊这个歌声会就出来。所以他的那个匠师他们的这种学习，包括自修方面，还有这样一些管道。当然有时候会不同门派，他出去的时候，他有机会见习。好、哦，好，这个回答。那后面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？